来到了天津外啊，嘛也没学会，我学会了开汽车，压车200多。警察来找我呀，吓我一哆嗦，我是连滚带爬是钻进了耗子窝。进了耗子窝，嘿，离得还真不错，我左看右看，我这里还不错，耗子见了我吓得打哆嗦，这又造机又立造次，跪下把桌子。你吃饱撑的，你别拿我找乐，金嘴寡子，我看你是不想活了。瞧你个小身板，这么矮的个，小鼻子小眼，还愣从自摸片呢。快来订阅通识，按旁边小铃铛给我们点赞和分享哦。如果有什么想说的，也欢迎在下面多多留言呀。